大家好，今天的新闻是14名香港保钓人士海空两路回国，将开回保钓船。人民网8月17日电，据香港电台15点11分发布的消息，在日本冲绳被扣留的保钓14名中国保钓人士即将被遣送出境。到当地提供协助的香港入境处人员表示，部分人会从那霸机场坐飞机离开，其余人会坐启丰2号保钓船巡海路返回香港，每边人数相约。据日本新闻网报道，日本政府17日决定放还抓扣的14名中国香港保钓人士，同时将归还被扣押的保钓船只。预计14名保钓人士将于今晚分别从空路和海路回国。目前被扣押在冲绳县石环岛的保钓船启丰2号已经有日本海上保安厅完成了调查。日本内阁17日召开了针对保钓人士登岛问题的相关阁僚会议，并确认了放还保钓人士的方针，同时归还中方保钓船，并允许船只今日驶离石环岛。消息称，14名保钓人士中，包括船员在内的一部分人将于今日下午搭乘飞机前往石垣岛，今夜登船返回香港。日本方面已经答应给中国保钓船提供返程的燃油和食物等生活日用品。另一部分保钓人士将从那霸机场搭乘飞机离开日本。日方15日非法抓扣上述14名中国香港保钓人士，并于16日晚和17日上午先后将14名保钓人士移交给福冈入境管理局纳哈支局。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常富营15日在对日方提出严正交涉时重申，中国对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拥有主权的立场，要求日方确保14名中国公民的安全，并立即无条件放人。再见。